体会人间冷暖，看尽世间百态。欢迎您收听人生语录。当我进入老年之际，家人和朋友们对我养老的问题表达出了他们的担忧。他们似乎认为，作为一个独居的老人，我会感到寂寞和无助。然而，我并不觉得如此。事实上，我悟出了一个道理：晚年养老并不需要依赖孩子。我叫李桂兰，今年78岁，是一个退休的老教师。我出生在河南的一个小县城，从小就喜欢读书，后来考上了师范学院，毕业后就留在了北京当了一名语文老师。我一直热爱我的工作，也很受学生们的尊敬和喜爱。结婚后生了一个儿子和一个女儿，他们都很孝顺我，也都有了自己的家庭和孩子。就在3年前，我的老伴突然得了癌症，经过1年多的治疗，还是没能挽回他的生命。他走的时候，我就在他身边，握着他的手，听着他最后的遗言。他让我要好好照顾自己，不要太难过，也不要给儿女添麻烦。他说他很幸福，能和我一起走过这么多年，他希望我也能幸福，能找到自己的养老方式。老伴去世后，我就成了一个人。我一直住在我们以前的老房子里，那里有我们的回忆，有我们的照片，有我们的东西。我每天都会去看看他的坟墓，给他烧香、扫墓、说说话。我觉得他就在那里陪着我，听着我说心里话。我也没有想过要改变自己的生活方式，我觉得一个人过挺自在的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没有人管着也挺好。可是我的儿女不这么想，他们觉得我一个人太孤单了，也不安全，怕我会生病或者出事，没有人知道。为了不让他们担心，为了不让他们失望，为了不让他们觉得我不孝顺，为了不让他们觉得我固执、自私、不懂事，为了不让他们觉得我是个累赘、麻烦、负担，为了这些，为了那些，我答应了他们的建议。于是开始了我的3种养老方式之旅。第1种方式是轮流住在儿女家。我先去了我儿子家住了半年。我儿子叫李建国，是一家公司的经理，工作很忙，经常加班。他的妻子叫张丽，是一名会计，也很忙，经常出差。他们有一个10岁的儿子叫李明，在读小学，也很忙，经常上各种兴趣班。他们家里很大，有4个房间，有客厅、餐厅、厨房、卫生间。他们给我安排了一个房间，里面有床、衣柜、书桌、电视。他们说这是我的房间，我可以随便用。他们说他们会每天给我做饭，让我吃得好。他们说他们会每天和我聊天，让我开心。可是事实上，他们每天都很忙，早上出门，晚上回来，有时候甚至不回来。他们给我做的饭都是随便热热就行，没有什么营养，也没有什么味道。他们和我聊天的时间都不超过10分钟，而且都是一些无关紧要的话题，没有什么深度，也没有什么温度。我在他们家里感觉不到任何的温暖，只感觉到冷漠和无奈。我觉得自己像是一个外人，一个客人，一个陌生人。我觉得自己像是一个累赘，一个麻烦，一个负担。我不想给他们添麻烦，所以我尽量少说话，少动作，少出门。我每天就待在自己的房间里，看看电视，看看书，打打盹。我不想让他们担心，所以我尽量不生病，不摔倒，不出事。我每天就吃药，量血压，测血糖。这样的生活让我觉得很无聊，很无趣，很无望。这样的生活让我觉得很孤单，很寂寞，很凄凉。后来实在是受不了了，我就跟我儿子说了我的情况，让他帮我想个办法。我儿子思来想去之后，决定让我去住女儿家。于是开始了我的第2种方式，去养老院。这个主意是我的女儿提出来的。
他说这样可以让我和同龄人相处，交些朋友。他说这样可以让我享受到专业的服务和设施，不会不方便。他说这样可以让他更放心的工作和生活，不用担心我的身体。养老院里的老人个个都是八卦得很，脾气也都很大，3天2头都会听到吵架的声音，还有的会抢东西。养老院里的服务和设施也不怎么样，护工都是懒惰得很，根本不管老人的死活。养老院里的环境也很差劲，脏乱差得很，到处都是尿骚味和消毒水味。我在养老院里感觉不到任何的快乐，只感觉到痛苦和恐惧。我觉得自己像是一个囚犯，一个弃儿，一个废物。我觉得自己像是一个局外人，一个孤独者，一个无助者。我不想在这里待下去，所以我尽量多打电话给女儿，让她来看看我，带我出去走走。我不想让她觉得我是个麻烦，所以我尽量不抱怨，不发牢骚，不闹情绪。我每天就忍着眼泪，忍着委屈，忍着寂寞。这样的生活让我觉得很委屈，很无奈，很绝望。后来实在是受不了了，思来想去，我决定请个保姆。于是开始了我的第3种方式，请保姆。这个主意是我的儿女一起商量出来的，这样可以让我在自己家里生活，不用搬来搬去，有个人专门照顾我，不用担心吃喝拉撒。他们说这样可以让他们更省心的工作和生活，不用担心我的安全。听起来很美好吧？可是实际上呢？保姆刚来的时候还挺勤快的，什么都做得很好，不用我来操心。可是后来他就变了，开始贪污我的钱，开始偷懒不干活，开始对我态度恶劣。保姆也不是什么好人，他经常骗我说菜贵了要多给钱，其实他是拿我的钱去买自己的东西。保姆也不是什么专业人士，他根本不会照顾老人的身体和心理，他经常给我乱吃药、乱打针、乱开水。我在自己家里感觉不到任何的安全，只感觉到危险和恶意。我觉得自己像是一个受害者，一个牺牲品，一个玩物。我觉得自己像是一个被欺负的人，一个被利用的人，一个被抛弃的人。我不想再被他欺负了，所以我尽量多打电话给儿女，让他们来看看我的情况，换个保姆。可是他们总是说没时间、没空、没钱、没办法。他们说保姆也不容易找到，请了就要珍惜。他们说保姆也是人家的亲人，请了就要尊重。他们说保姆也有自己的难处，请了就要理解。可是他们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呢？他们有没有想过我的难处呢？他们有没有想过我的尊严呢？这样的生活让我觉得很气愤、很无语、很心寒。这样的生活让我觉得很失望、很绝望、很无奈。后来实在是受不了了，我就跟我儿女说了我的情况，让他们帮我想个办法。讨论了很久，决定让我卖掉老房子，租个小房子在女儿家附近，自己过独居生活，把剩下的钱分给儿女。于是开始了我的第4种方式，独居生活。这个主意是我自己提出来的。我说这样可以让我不用受别人的气，不用受别人的拘束，可以让我有自己的空间，不用受别人的干扰。这样可以让我有自己的选择，不用受别人的安排。如果是你，你又会怎么选呢？欢迎给我们留言评论，说出您的想法。感谢您的收听，下期再会。